发动机的抖动啊，它是大事，但是大部分抖动啊，它是假的。今天就告诉你车主怎么自己判断发动机是不是真正的在抖动。发动机是通过机脚垫固定在我们汽车大梁上面的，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发动机的减震，因为发动机工作时它肯定会产生震动，这种震动随着机脚垫的老化会越来越明显。但再怎么明显，它都不是我们常说的发动机那种抖动。发动机的抖动本质上在运转的转速它不稳，哪怕是在怠速状态上，它也会出现高低的变化。所以最简单的自我判断就是怠速的时候，比如你在路口上等红绿灯的时候，你盯着这个转速表，看这个转速表的指针会不会上下抖动。如果有这种情况，基本上你就要好好的排查一下了。基本的排查流程是点火系统、燃油系统、进气系统，如果都不是，就检查发动机的曲轴位置传感器、凸轮轴位置传感器、进气压力传感器等等这些传感器。记不清楚没关系，你收藏起来以备不时之需。但你需要的时候可以避免走弯路或者是被套路。如果发动机转速很稳定，但是你感觉到震动，那就是告诉你机脚垫老化的可能性非常大。这个不是什么大问题，基本上你换一个发动机的机脚就够了，别换3个哈。发动机转速不稳，你别着急，大多数是小问题，只要认真对待，早点排查就没问题了。用车修车问题，关注黄师傅。